面现场是国立台湾师范大学大众传播研究所举办的眉来眼去媒体素养成果发表。台师大大传所教授陈炳宏表示，感谢中嘉宽屏的大力赞助与支持。媒体素养教育活动推广计划，今年透过多场公私立大学课程补助、讲座与营队等面向的推广，让媒体素养的触角扩展到更多地方。在中嘉集团的协助之下，推动媒体素养。那我们希望这个工作可以很顺利的进行。那要很感谢很多参与的，我们这一年来总共补助了31门的大学的课程。所以后面有一些老师很热情的出席赞助，那有1门高中的微课程，那我们总共有办127个大学跟高中的讲座，大概有4000多人次的参与。那我们还有3场的营队，还有6场次的读书会，还有6场次的公用频道禁用的影音产制内容。后面有好多朋友是参加这一次影音活动的产制内容，总共产制的50部影片，那成果相当的，我个人相当的觉得还蛮欣慰的。中嘉集团全省有12家的有线电视系统，的确我们认为我们必须扮演这个重要角色。我们在各地其实都怎么讲？这几年来，其实我们透过各地的系统，我们进入社区宣讲等等等，我们也感受到就是说。可能老人家长辈尤其长辈，他们每天以前我常会接到可能爸爸妈妈寄来的那个很多的讯息，也不知道真的假的。那透过这几年的推展，我感受到他们已经至少先查核，或者是不是立刻就转给别人，他们已经渐渐知道讯息不一定都是真的。那我觉得这件事情其实不容易我们也很感谢，就是有炳宏老师的这个指导，他算先行者。虽然他刚刚有说，的确因为这个台师大炳宏老师这边的多年耕耘以及推广，很多大专院校也开始投入这些事情，所以我觉得这是好事就是说他的正向力量会透过更多管道、更多学校。发展出去。那不过炳宏老师是先行者，也是非常有创意的。他针对明年度的这个提案，我们也有一些讨论。那我相信明年度一定会更好。其实现在的选民或民众越来越耳聪目明，越来越可以慎思明辨。那这真的就是要感谢每一位在投入在这个媒体素养工作里面的每一个人，包括我们中嘉啦，包括我们炳宏老师，包括我们今天在场的老师们跟团队们。那因为你们的这个努力，对媒体素养的投入所以我想台湾的这个民主社会，我们的民主才可以更健康、更成熟。所以要谢谢大家这样。我们如果没有这样的经费补助，这个桌游其实不太可能到东部的偏乡来进行这样子的课堂设计。所以我想，我们真的非常感谢这一次的经费补助。其实不只是学生受惠，我想东部的非常多的家长也在这个脉络里面，因为这个整个课程能够得到全额补助这个部分，一起在这个经验里面受到相关的媒体素养的这个训练跟培力。这次有这么多资源可以用，然后邀请到的讲座，老实说，因为我都有请同学们写心得。那同学每次看到同学们的心得，我自己都觉得好感动跳出学校的框框的那些资讯，我觉得对学生来说，那个成长跟冲击其实更大。此外，有鉴于公用频道的知晓度仍有待提升，今年台师大也携手中嘉，透过世界咖啡馆、影像工作坊与焦点座谈进行宣导，吸引近200位民众合作产制出50部影片。这样子的一个工作坊，其实对我来讲真的是一个非常奇幻的旅程。为什么这样讲呢？其实这个是从高雄到台南，到新北，到台北，然后基隆，但是呢，我们又往回到了桃园，这六个县市。这6个县市，其实我们这个工作坊，其实我们真的是产出了真的非常非常丰富的，就像各位刚才看到50支影片，我觉得这个真的是还是要真的是感谢中嘉。那就是说，以前真的不晓得什么，我们只知道公共电视嘛，对不对？谁知道公用媒体这是因为参加的这个活动，我们才有这样的概念。而且呢，刚刚讲说，那自媒体就说你怎么样拍影片呢？我们也是因为呢，这个
有这个机会呢，就是多学一点呐。我甚至拍了我的第一支 MV， 那真的是一个很大的启发，你知道吗？就像是刚刚老师所提到的，其实这一切并没有这么难。如果你敢去做，你做了第一步之后，万事起头难之后，你踏出了那一步，你就可以接着继续做下去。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棒的事情。我就希望，人民只剩下一点点可以禁用媒体的权利。刚有一位先生分享的，就是那个，就是我的意思，就是英国海德公园的肥皂箱的概念，每个人都应该透过媒体有发表意见的权利，而不被任何的不当的力量所影响。因为你在 YouTube 你常常会被下架，对不对？哈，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媒体基本权落实的。那希望我们明年会更努力，然后在中嘉的协助下，我们会更努力的去做这件事情。台师大今年也在推出假新闻查核与媒体禁用权为主题的媒体素养桌游，提供民众免费下载列印使用。民众可透过台师大媒体素养教育基地活动推广计划的粉专申请电子档免费列印试玩。成果发表会中，台师大也邀请中嘉宽屏双北系统台总经理徐雪玲与中嘉宽屏北建总经理徐巧妮分别进行摸彩抽奖，让获奖民众相当开心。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